大家好，我是许涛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海豚与兔子，我是海豚，你就是那只小兔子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我的好基友狼啊，我们以前经常爬山潜水啊，现在是新西兰的冬天，所以呢我们不去潜水了，我们来爬雪山了啊。那我们现在住的是这个海拔将近2000米的这个一个登山俱乐部的这个他们的这个房子啊，里面非常暖和。今天晚上在睡觉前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明天如果要出去上山的话，如何活着进去活着回来，哪一些装备是比较必要的。狼在这方面比我经验多得多啊，他去南岛都专门的坐直升机进山里面拉练过，而且他以前呢也是经常玩这个，所以呢今天呢主要让他来跟大家分享经验，然后我跟大家也来看一看我的一些装备啊，我们两个一人讲一个，跟大家看一看我们都会带什么东西啊。先保护好出来这你要保护好你的头部，对吧？因为你爬山的时候呢，经常会有落石啊，会有一些冰块啊从山上落下来，会砸到你的头，所以呢，这个很重要的一个就是一定要戴头盔，出来一定要戴上头盔。而且这种头盔不是一般的头盔啊，它很轻，但是它呢这个抗击打能力是非常强的啊。对，就是你出去的时候，一出去就要把它戴在头上，然后呢，如果有落石，一旦有落石，然后有雪块砸在上面呢，就很好保护好你的头部，你就不会受伤。对，这个很重要的。对，这个我们出去都会戴，而且你看这个头盔的上面，我们会有头灯，对不对？这个头灯在出去的时候非常的重要啊，因为一旦这个雪和云在山上多的时候，变天，你突然就会需要光，你看不见路，你很难回去啊。头盔的上面还可以有 GoPro 各种各样的挂件啊，所以这个很重要。而且大雪天的时候戴头盔，你不能只戴它，戴它的话你会非常非常的冷。在头盔的里面啊，我们还会带一个护脸或者是衬里的东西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是什么样啊。你像这是我的冲锋衣嘛，冲锋衣大家出去都会穿，还有冲锋裤，对吧？在就是你的头盔的里面呢，你最好还带一个这样子的衬头啊，它对头盔的咬合更好，而且出去的这个暴风雪天啊，会打在你的脸上，说的是疼的不行。它戴起来大概也就这个样，很像抢银行的，就跟抢银行的一样，有没有？然后出去的时候，这个再带一个雪镜，就完美了，这样子。没有这个你会很冷很疼啊，这样子。OK， 还有什么你会带？然后呢，我会带一个这个铲子，尤其是去这个雪山，如果你爬雪山的时候呢，经常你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这个铲就是雪崩啊，你不是经常会出现的，就是说你有机会遇到雪崩。这个铲子呢，就是如果你的队友被雪埋了，这个是他生存的希望之一啊，他被埋了，你有一种小仪器呢，你可以把它找出来，然后他说的仪器啊，就是这种雪崩探测器啊，叫收发器。这种收发器我们都会带在身上，然后你开了以后，它会收发这种信号，然后一旦被雪崩埋了以后呢，另外一个人就要打开探测模式，你出去的时候全部都要打成发射模式啊，这样别人可以迅速的定位你在什么地方，因为救援的时间就几分钟，错过那个窗口，它的雪呢就会把它埋住，然后里面慢慢的氧气就会没有，然后你的同伴就会死掉。但是光这些不够，因为你雪崩如果深的话，你是探不出来你的这个伙伴的啊。我们当时学课的时候，我们还会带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叫 Pro， 叫探测的这个杆子啊。这杆子很轻，我们也都会背上山，它是一节一节的，但是它拼起来以后非常非常的长啊。这根绳子一拉，它整个是一根长的，你在雪里面要戳的啊，戳到硬的，在探测器旁边，那么就是你的队友。那么呢，马上要用铲子去挖，你就那么几分钟的时间，错过那个时间，你的同伴基本上就没有希望了啊。这是雪山救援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啊。对，这都是进山必带的。对，还有什么你会带？然后如果呢你要进去一个这个比较技术性很强的一个地形呢，你就会用到这个安全带。这个安全带呢，就是你可以把几个人，比如2个人绑在一起呢，这个安全带呢，就是你可以把主绳绑在安全带上，然后这安全带呢旁边会有这些挂环，可以上面挂形形色色的技术装备啊，这个叫 ATC， 这个很重要的，这个 belay 你的 partner 就用这个 ATC， 然后呢会有各种各样的 sling， 这些 sling 就会可以制作各种各样的这个保护绳结，然后这个东西呢叫做这个安全环 carabiner 啊，有 open gate 有 locker gate， 像这个就是一个 open gate 的，你看这上面是没有
锁的，然后呢，相对没有那么安全。对，然后这个就是叫 locker gate， 你看这上面有一个锁，你把它打开以后，有螺丝把它锁上，打不开了。咱们刚才说的这些东西，全部都是，比如说的是你在攀冰的时候，或者说的是在爬雪山，有绳索要放同伴上或者下的时候，能够进行安全保护的话，我们当时在室内练攀岩的时候，这些都是必备的技能啊，必备的装备，我们都会带的有这些。去雪山的时候呢，你不光要有一双非常厚的雪袜啊，还要有这种防雪防水的这种大靴子，在这个雪靴的下面呢，你还得有这种就是冰爪。这种冰爪就是你要上雪山，一旦上了这种硬冰的时候，你就必须把它绑上去，你才能抠住地，不然你很容易就滑下来。而如果你滑下来的话，你能从山上停下来唯一的东西就是这根冰镐啊，冰镐是唯一可以帮助你在雪山上一旦遇到问题的话，顶着肩，另外一个手顶着下面，要把你自己要顶死，就靠这个尖把你停住，不然的话你就山底下见，那一定会死得很惨。这样子，这是上雪山必备的东西啊！而且走的时候，如果山的斜坡在这边，你就要用手不停的去戳它。平时走平路的话，我们会带一个就是像这种登山杖一样的东西，能够解脱你就是肩膀的压力啊，然后呢还有膝盖的压力，让它呢传到地上一点。但是，一旦你上了山以后，基本上用的就是冰镐，就不再是这种登山杖啊。对，也可以混合使用，在一些混合的地形上，一个手拿冰镐，另外一个手拿登山棍，可以比较安全稳定的在雪原上穿行。你还会带什么？我一般都会在包里头背一个 emergency shelter， 就是一个，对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处呢？比如说，因为山区的天气变化非常快，刚刚5分钟之前晴空万里，5分钟之后就可以阴云密布，然后暴风雨、暴风雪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你有的时候完全是看不见，没有能见度的。这个时候呢，你要为了保护自己，那个时候比如说零下10几度，然后你无法行动。被暴风雪喷荡在那里，然后呢，你就用这个东西，它就像一张大布一样，你4到6个人，用这个铲子在雪地上挖一个坑，然后呢，几个人围在一起一坐，然后用这个中间拿它撑着啊，用这个东西罩在身上，那个风雪都吹不到你，你可以很好的保护自己。这上面中间是有2个孔，然后拿它撑起来，然后呢还有出气的孔，这样子大家都知道，在山上真正的把人弄死的是迅速的失温啊。你的冲锋衣其实已经很好用，但是它还是迅速能把你的热量带走，因为风太大的情况下。但是你外面如果再带一层这个防风呢，那你起码是能活到明天的哈。再加上这个雪场，你把雪挖下去，人整个在下面坐，上面罩一层这个，这是4到6个人一组，我们出去带一个就够，因为我们明天只有5个人嘛，所以这些都是非常必要的安全的装备啊。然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这个 PLB， 英文叫做 Personal Location Beacon， 这个东西就是紧急卫星呼叫定位器啊。在遇险的时候，这个是要贴着人的身走啊，都不能放在包里。遇到危险的时候把它打开，它就会把这个遇险信号啊直接发到卫星上面，然后救援队收到以后，惠灵顿总部它就会告诉你在哪。然后呢，你的家人也知道你出来了，他们会核实，因为你的第2联系人一般都是你的家人嘛，然后他们就会叫救援队来上山来救你。所以出来的时候，你看我海上的时候有一个是防水的，这个是上山的时候用到，是完全是一样的东西，但是它的设计是不一样的啊，这个也会小一些。你还会带什么？其他的就是一些背包啊，然后一些防寒御寒的羽绒服在背包里面。这种很大的背包啊，然后里面能装很多东西，一些吃的。这个高能量的这食物，还有一些对紧急的这个 emergency， 它里面还有这种防寒毯啊。然后这个杯子我专门做过一期视频，我每次出来都会有，而且这个还带 SLS 这个呼叫信号啊。然后这个是可以来回告诉你的。然后你的这个雪镜或者是护目的目镜是包脸的那种啊，不是普通用的墨镜，也是必须戴的，因为你在山上一旦遇上这种雪盲症，很讨厌，你看不见啊，眼睛回来也会很疼，所以。加上刚才那个黑的面罩和这个护目镜，基本上是能够全方位保护住你的话。还有一点就是你爬雪山这种水，我们都会带一个，有的时候是放在身上，在这个冲锋衣里面，然后你身体暖着它是不会结冰的。水袋你不做防寒处理，里面不加那些维生素，然后那个水袋的管子，如果你不加那种隔热层啊，防寒层。你基本上出去分分钟就冻了，水袋其实反而不好用，对吧？不好用，对，尤其特别冷的时候，零下10几度，反而是很快冻上。对，所以
还有一点就是，你像我们今天天气特别恶劣，我不知道录制视频的时候你能不能听见外面风呼呼的啊。还有就是你的这个软壳裤子外面，我还会再穿一个雨裤，因为一旦雪什么东西化在你身上，你会迅速失温。这个跟冲锋衣一样，就是冲锋裤，所以我明天会穿3层，根据天气的不同啊，然后这样子出去。你出去会不会带个羽绒服在包里？我一般都会带一个，如果是像尤其是这种冬天特别冷的时候，我都带一个羽绒服在包里头。如果停止你运动的时候，都会身体产生热量，没有那么冷。但你一旦停止，说你比累你的 partner 的时候，然后就可能需要把羽绒服套在身上，这样的话会保证你的温度。非常小，非常轻，外面是羽绒服的防水袋啊。羽绒服大家都知道，一旦漏水它就失去保暖性能，所以在包里面的时候一定要做防水处理。包括我的这个大背包啊。这个就是防水袋，我所有的东西都是在防水袋里面做的这个防水处理啊，我是不会直接放在袋子里面的，明白了吧？然后最后跟大家想分享的就是，如果我出去要带吃的啊，我不会带那些乱七八糟的，就是东西，一般都是带一些非常高能量的这种高糖的这种energy bar 之类的，或者说是这种糖比较多的东西啊。还有呢，就是巧克力，你不要小看巧克力。在山上遇险的时候啊，这个东西能保你1-2天，就这么几块就够。但是如果你没有这种高糖高热量的东西，你遇到危险，那真的是非常危险啊。所以一小袋吃的就够，不需要太多，水也不需要太多，因为爬雪山非常沉，你装备越少越好。2000米以上其实就完全不一样啊。我们如果明天天气好登到顶，那将近是2800米，2750几。对，直线的这个长度差不多是有5公里。有没有？爬高1000米左右，但是具体多远？距离的话，它好像写的是3点几 miles，应该是差不多有5、6公里这样啊。因为不可能走直线嘛，上下你要走山脊，还要考虑这个雪崩的危险，所以我们会避开，比如说30到45度的这个斜坡，我们会走山脊，而且刚才呢用的这个安全绳的这个带子，我们会把2到3个人缠在一起啊，用这种雪狗绳结，如果前面的人掉下去，后面2个人就要让前面的人拉住啊。因为有的时候有这种空的洞你是看不见，所以说爬雪山其实是蛮有这个危险的一项极限运动啊。当然了，我以前视频大概也放过一些片段，我们是来雪山至少拉练过2-3次。狼是非常专业的啊，他这都不知道去了多少次了。以前啊，对吧？晚上也走过著名的这个 Tongariro Moonlight Crossing， 我们今年还想再走一次，所以这次主要是熟悉一下装备和这个配合的感觉啊。因为在晚上走的话，配合着这个月光会非常的漂亮，对吧？如果天气好的话，所以呢，这是我们的下一个目标了，对吧？好啊，这个非常感谢了啊！今天这个装备的分享呢，就做到这里。希望大家能够了解，来雪山去玩，一定不是随随便便的啊就去上去的，准备一定要充足，看好天气。还有就是说，一定不要忘了带你的这个地图和指南针啊，一定不要忘了带你的地图和指南针啊。这个纸质的地图，并且做了这个防水处理和这个物理的指南针是必须的。电子器材啊，一旦在这种极寒的情况下，我们明天出去应该有零下-20度，可以瞬间没有电，因为电池的工作的这个正常值范围是不在这么冷的情况下的。在这种大雾天或者天气不好的情况下，唯一能带你回家的就是它和它，所以说是必须带的啊。所以呢，这一期节目我们就做到这里，希望有帮助到大家啊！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